不识字的狗哥正在研习泰玄经，别人眼里那是一个个汉字，到了狗哥眼里却成了练功的小人。狗哥跟着小人的动作运功，只觉得内力增长十分迅速，肚子里好似火烧一般。时间转眼过去数十天，白子在等人痴迷时事武学不可自拔，唯有狗哥惦记着阿秀和石小翠，多次去寻找白自在，要白自在和他离开侠客岛。没想白自在太过痴迷，根本不理会狗哥，对狗哥很是不耐烦。张三李四看着废寝忘食的众人，不禁开始吐槽了起来。众人全无心吃饭，都沉迷在这石洞中，唯独咱们三弟每天照吃不误，倒是挺美。这83天他吃了多少顿饭？249。249。如此又过去数十天，狗哥每隔几天就去提醒一次白自在。白自在恼怒狗哥频繁找他，多次打断他领悟高深武学，态度变得越来越恶劣。不仅是白自在，就连丁不三和丁不四也不愿意搭理狗哥，对着狗哥恶语相向，把狗哥当作皮球推来推去，警告狗哥不要再来打扰他们。狗哥见此很是无奈，感叹这些人都已入迷。张三李四看着闷闷不乐的狗哥，问起狗哥为何事烦恼。我这几天一请爷爷回中原，他不是破口大骂，就是拳打脚踢，说我乱他心神。我又去找高三娘子、不三不四爷爷商量，谁想到他们都像喝了迷魂汤，比爷爷还入迷。这就是古洞内的魅力。狗哥直言他不认识字，对石室内的高深武学不感兴趣。他已经参观了23间石室，等参观完最后一间，白自在还是不肯离去，他就先行离开侠客岛，将岛上的情况告诉给阿秀。话分两头，被海石称霸武林的计划很顺利，唯有这凌霄城不肯臣服。他决定带人灭了凌霄城，杀鸡儆猴，树立武林至尊的威严。在路经大漠时，本地向导提醒被海石要小心雪地龙和骆驼峰。何为雪地龙和骆驼峰啊？这雪地龙就是天降大雪，你就是穿十几层的皮袄也一样穿透。骆驼峰就是连骆驼也能冻死的天气，何况马匹。叫后继人马赶快上来。虽然被海石已经提高警惕，可他的运气似乎不怎么好，在即将到达凌霄城时遭遇了雪地龙和骆驼峰两种极端天气同时出现，这是百年不遇的灾害。坏事做尽的被海石活该有此一劫。更令人雪上加霜的是，被海石一行人误入迷阵，像是遇见了鬼打墙一般，无论怎么走都会回到原地。长乐帮的各个堂主乡主先后支撑不住晕倒了过去，被海石也成了强弩之末，不出意外的话都会葬身于此。可不出意外的话还是出意外了，凌霄城中的风万里听到歌叫声，猜测出了有人遇难。这凌霄城的镇宅雪根一叫，大漠上必有人遇难。师哥，这样的天气你怎么能出得了门呢？不行，救人要紧。风万里不顾花万子的阻拦，执意要外出救人，被海石一行人因此逃过一劫，被风万里救回了凌霄城。花万子认为被海石来者不善，出言提醒起了风万里。师哥，你救了他，他会反过来咬你一口的。被海石武艺高强，凌霄城眼下还没有他的对手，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。风万里没有理会花万子，反而杀了凌霄城的镇宅雪哥，用雪哥的鲜血救人。被海石等人得到风万里相助，总算逃过一劫，苏醒了过来。殊不知风万里与被海石重演了农夫与蛇的故事。被海石不仅没有感激风万里，反而用计拖住风万里和花万子，派出手下攻陷了凌霄城。长乐帮正攻打我各处关口。被海石，你这恩将仇报的小人，都中了被谋的计了。风万里后知后觉，与花万子联手对付被海石。如今的被海石不弱于谢烟客，甚至比白自在还要厉害几分。八符一经神功的图谱，被海石已经练成了七符，只因缺少第八符，他才未能彻底练就神功。可即便这样，对付风万里和花万子，那也是绰绰有余，毫不费力。风万里救过被海石，被海石并未直接杀掉两人，他将两人关进石室，用五行六合掌封掉了大门。风万里，花万子，哼，你们俩相恋半生，生不能同床。被谋动了恻隐之心，让你们死一同穴。召集弟兄们，我们走。是。被海石攻陷了凌霄城，可他心中还有不甘之处。长乐老祖的八符易经图，他只得到了七符，练不成这旷古烁今的易经神功。正所谓来了瞌睡就送枕头，鬼祟两人打扫祖师祠堂时，竟在机缘巧合下发现了第八符易经图。被海石的易经神功本就快要大成，如今得到了第八符易经图，一切都是水到渠成。经过短短数天的闭关修炼，被海石便练成了易经神功。被某的易经神功练成了，天下的武林就要大一统了。